大家好，我是夕阳，那么也是多日不见。那么今天我带来这一款 Cosmic Fairy Morpher 来给大家做一个评测视频啊。那么其实关于这个 Cosmic Fairy 呢，它其实有很多的噱头在身上，例如它是什么 Power Rangers 的30周年，又或者说是这个原创战队啊，或者是这个你看原创的 Morpher 呀，那这个噱头还是很大。但是实际上这个东西它到了我的它这个实物到了我的手里的话呢，反倒是有点不好说啊，只能说有点不符合我们大家的预期吧。包括是在油管那边，那有很多的博主啊，也是在吐槽这个 Cosmic Fairy Morpher， 也是那种什么最烂的变身器啊，或者说是最差劲的变身器啊，孩之宝做过的最糟糕的玩具啊之类的一些评价啊。那么今天呢，就通过这一期视频的话，给大家看一下这个 Cosmic Fairy Morpher 它究竟是一个什么样的一个品质啊。那么我先把这个 Morpher 的主体放在一边。我们先来看一下这次它这个包装盒呀。这次这个 Cosmic Fairy 的这个包装盒比起 Dino Fairy 的又小了整整一圈，你知道，小了整整一圈，只能说是越做越小吧。那么我可以看到，在这个正面这个峰会当中是一个 Cosmic Fairy Red Ranger 阿米莉亚她所变身的一个红衣战士，也是一个战队女红队长型的女红非常也是很得到大家的期待。那么这边呢，会是一个本次这个 Morpher 它主打的一个 TV 联动的一个噱头那么侧面这边就是像本次的这个 Cosmic Fairy 的一些队员扎伊托、艾扬伊兹、奥利、哈维这些。那么这边就变成了一个一个 boy 是吧？那这边就是一个穿的大红衣服的这个 girl 是吧？你看那去年这边是个穿也是这个 boy 那么盒子我们先看到这里我们的最主要的主角呢还是这次的Cosmic Fairy Morpher。那么这个东西其实它当时在官网上看它已经是非常的素，但是到了手里没想到还好，细节都给到了。它这里能够活动的关节呢只有这个盖子，这盖子可以打开可以安上，包括球体也是可以按动的。然后以及这3个按钮都是可以按动的。涂装的话，唯一有涂装的可能是眼角框这些黑色可能是个黑色涂装吧，然后再都是纯银色还是非常的丑陋，我只能说丑陋。你看袋子下面这边，把袋子拆掉的话，可以看到在下面这边呢也是有这个 Power Ranger 经典这个闪电标志嘛，对吧？然后在背面这边是电池盖，电池盖里面有2节电池驱动的。然后同样的，这次也有这个 Try Me Mode 和正式 Mode， 我们来开机看一下。没有开机音首先玩法就这样，我们只要把这个盖子先打开。可以听到会有一阵非常诡异的音效在这里传遍一下。那么这个时候进入了一个选择队员的一个模式你按动球体会选择不同的队员。你现在开盖状态下默认的话是红衣的艾米莉亚，如果说你再按一下的话，就会是一个奥利的一个音效。我们来看一下，如果说我们把盖子合上的话，就会变成是不是很简短？对，没错，这就是本次这个 Morpher 它的这个变身音效非常的简短，一句 It's Morphin Time 就没有任何的效果音，什么的都没有给这里赶快重新恢复一下红衣模式吧。这里就是一个 Amelia 的一个 It's Morphin Time。重启这个球体的话是红色这里从拍摄情况可以看出还是蛮亮的，不过是白天嘛。那么这有3个按钮这个由下到上呢，分别这边是一个激光按钮镭射。值得一提的是，本次这个 Cosmic Fairy Morpher 它是没有搭载体感功能的。孩之宝延续了多久的这个传统被这个抛弃了，只能说非常不懂这次孩之宝想干什么。那么这3个按钮都是可以长按的，包括这个球体按钮是可以长按，会有一段特殊音效的。如果我们来长按这个激光按钮的话是这样子的。
然后按到一定程度的话，就会有这种宕机的这种音效啊。那么这个激光音效和这个最上面这个应该说是通讯啊，应该是通讯音效，在每个队员状态下都是一个公用状态，所以说到时候不会进行演示了。主要每个形态下的这个音效啊，主要是区分在中间这个打斗的这个按钮上面啊。我们来看一下。那么会有总共7位队员的这种战吼的音效收录进去啊。那么这里是同样是长按的，这个按钮长按下去的话，它会是那种打斗的音效吧？咱们可以听一下。哎，可以看到，在一阵拳脚打踢之后啊，会有一阵技能的音效。那么这样的话还有很多种啊，我们可以依次来触发一下。它这个拳速啊，也是有一个由慢到快啊之类的一个变化，也是有的。哎，好，那么，然后这里的话是一个应该说是通讯还是说什么？那么总共就这2种音效的一个循环。它当然它长也是有音效的，例如。那看就是一个应该说是通讯音效，不过我更想把它理解成一个炸弹音效。那么到了最后，每个队员状态下，你长按球体也会有一些特殊音效。那么你长按一段时间后，它会有这个宕机、过热或者是一些其他一些音效吧，就这种。当然，如果你在摁了一段时间后立刻松手，在宕机之前松手的话，会有一段特殊的必杀音效。你单按球体啊，也是有音效的。哎，那么这是一个佐德的叫声啊，应该是这次的 Cosmic Fairy Lion 做的吧？应该。当然，它这个里面有很多佐德的音效，也是非常的令人摸不着头脑，你也不知道它是到底是什么动物在叫啊，只能说很迷，很迷，很迷。哎，那么这应该就是说是每一个队员状态下的玩法了。进入一个奥利模式吧。
哦，当然这个每一个球体状态下，这个这个特殊必杀音啊也是通用的。一字模式。下一位，哈维。我这是我为什么要吐槽一下这个佐德的叫声啊？如果没记错的话，哈维他是黑衣队员对吧？他的驾驶的是牛佐德，但是这个声音，他真的很像牛吗？包括之前伊兹那个也是，他那个声音真的，真的很变色龙吗？或者说是应该是壁虎？但我也不懂，只能说这个叫声啊就很这个很随性，很随性。哎，我们的爱阳。那么本次 Cosmic Fury Morpher 里面啊，不仅仅收录了整个 Cosmic Fury 6人的音效，其实还有一个特殊艺人的音效，它也收录进去了，一会儿你们就可以听到。哎，你们知道这个音效的主人是谁吗？这里答案是伊兹的女朋友，她应该按这个颜色来看应该是橙衣战士。
所以这真的是蝎子的叫声吗？那么接下来这一位呢，就会是扎伊托。哎，这真 It's Morphin Time， 非常的很正的，很正气，很正气。哎操，你知道吗？就这个走的音效很土，因为扎伊托他是应该说是他是独立于 Cosmic Fairy 的，我估计啊，他因为他这个啊唯一一个队里唯一一个有披风的，而且是大结这个 DF 大结局里面成这个样子的，对吧？所以说我猜测他可能不会开球灵王那几套佐德，他应该开的是其他的佐德，所以说。他这个佐德的叫声，他是到底是什么？我也很难猜啊，猜不出来，只能说很迷，很迷。那么最后我们来听一下阿米莉亚的这个效果音吧。那么接下来我们还要介绍一个 TV 联动的玩法。不过值得一提的是啊，当你把这3个按钮一起按的时候，会触发 MMPR Once and Always 它那一个 OP 的一个联动音效啊。哎，那么不知道这里是一个设计失误还是怎么样的，还是彩蛋啊啥的。当你连3个按钮一起按下去的时候，会触发一个 MMPR 的一个联动音效，然后而且还是阉割版的 TV 联动音效。那么我们来具体来说这个 TV 联动是怎么一回事啊？TV 联动的话，它能联动的有那个 Demon Fairy、Cosmic Fairy 以及Mighty Morphin Power Rangers 以及 Mighty Morphin Power Rangers Once and Always 这4部作品。当然，它也不是说是你任意放个片段它就能联动，它主要联动的是 OP。那么这个 TV 模式的联动啊，要触发也很简单，你只要保持这个 Morpher 它处在一个这个激活的启动状态下，然后给它听这个 OP 啊，它就会自动响起音乐啊。我们来试一下。那么在联动完后会进入一个状态，这个状态的话，你按什么按钮都会有特殊的音效。哎，那么这就是他这里说的啊 ，TV 联动啊，我只能说一拖大便。为什么一拖大便？他这个警报声很迷很迷，我就为什么还要加一个警报声进去啊？那么这是 DF 的一个联动，我们可以看一下 Once and Always 的联动。
哎，那么这是 Once and Always 的这个联动。其实你知道吧，它这个警报声刚刚其实和这个 Once and Always 这个 OP 它是有一个卡点啊，一个卡点，我不知道它是不是为了卡点，所以说做出了这一个警报音效啊，只能说比较迷惑吧。那么剩下的还有一个 MLP 啊和一个 Cosmic Fairy 的一个 OP 啊。Cosmic Fairy 它之前那个发布会上它有那个什么，之前一个直播中它放了一小段 OP 嘛，那个 OP 我试了一下，它是可以联动的，不过这回。那么以上呢就是本期这个评测视频中啊 Cosmic Fairy Morpho 的一个评测了。那么怎么说呢？这个 Morpho 给人的感觉吧，还是遗憾，他没有做好。我觉得他没有做好，他做的还是比较失败的。他没有说是给我们一个30周年他应该有的一个惊喜啊，他也是没有给到。你看，甚至可以说，你说拿10年前这个 Super Mega Force 对吧？他还是虽然说也是做的一坨大便，不过还是他就感觉这个东西都比这个东西要好一点，是吧？我们再拿一下这个25周年这个 Ninja Steel 的这个飞镖，这个是真大便，所以说，但是尽管如此。无论是 Ninja Steel 还是 Super Mega Force， 在美万代表的这个新赛班时期，他们都是起码变身音效是给足的。甚至说到了孩之宝时代的话，像是 Beast Morphin 啊，还有这个 Dino Fairy， 他们也是起码给了变身音效的。而且我比较喜欢 Dino Fairy Morphin 的一点就是，他这个给的这种音乐啊、伴奏什么都比较给劲啊，越是爆塔这个钥匙啊，你插进去的它那一阵音乐啊，非常的带感，非常带劲。但是你像 Cosmic Fairy， 它这个就，我能说什么呢？它这个有什么呢 ？It's Morphin Time 就一句变身就结束了。然后而且最重要的是，你像 Beast Morphin 和 Dino Fairy， 它那里都是起码是把体感给足了，你可以戴在手上尽情的挥耍，对吧？但是这一款魔法它把体感也给删去了。相反，你像这个打斗的这个战吼的音效，我觉得压根就没有必要做成按钮触发，它做成体感触发，我觉得会比这个按钮触发要更加好一些啊，只能说非常的令人失望。而且比起你像 Beast Morphin 他那里当年给特意制作了一个独有的小道具，钥匙的小道具， Dino Fairy 也是在卖钥匙的小道具，但是到了 Cosmic Fairy 这里，他反倒把小道具给删掉了。我也不知道他是因为今年的 Cosmic Fairy 它只有10级的原因啊，所以说就没有大家想象中把这个球玉啊做成这种小道具的感觉，它就直接是这样一个球体啊，就非常简陋啊。包括最近亚马逊官网也把这个 Cosmic Fairy 佐德也给上架了，也可以进行一个购买。那里的那个球玉啊，说实话真的是做的一坨大便。你看，包括这里我也搞懂，他这做成这样子。也没有小道具，对吧？它那个 basic 的那个简易的版的人偶啊，大概怎么卖呢？或者说压根就不卖，我也不得而知了。明年24年很有可能是 Power Rangers 系列的一个断档期了，就是要断档1年，然后后续 Power Rangers 想要再出新作的话，应该说是会和网飞一样出一个1季10集，然后隔上几年再出第2季那种程度。而且现在也有很多消息在说 Power Rangers 的下一作将会是一个完全的一个。就说是重启作，就是将这些翻拍的这30年全部给推翻过去，然后说是重启一下，用那种经典的美式American style 那种方式去搞 Power Rangers。那么其实对于我们的很多粉丝来说呢，我觉得是一种相当难以接受吧。其实对我来说我就很难接受，比如说我太想看美版王印了，结果现在你跟我说要搞原创了那么之前也有人说有这个电影什么的，不过电影应该是没有的，应该是只有是以这种 TV show 的这种形式吧。那将来明年24年我们能看到的有关 PR 的内容甚至可以说不是 PR 内容，只有这个已经去世的汤米演员杰森戴维弗莱克的那个
弗兰克那个白龙传说，那个虽然说不是 PR 吧，但好歹啊，如果你想他是 PR，他也是 PR，他也是 PR。那么30周年嘛，我们也就期望能够因为我预测应该在9月底播出的这个 Cosmic Fury 啊，能够给我们带来一个惊喜吧。虽然说只有10集，不过这10集如果拍好了，对于30周年来说也算是一个完美的句号吧。那么我是夕阳，我们下期视频再见。